各位同学，大家好，欢迎您收看新闻英文一。今天我们要看的是 Chapter 10， 我们要看的是第十章 Technology。 那我们要来看一下这个国内的相关的科技新闻。好，那么在我们正式开始讲解课文之前，我们先来看一下本课的单字。第一个单字 Embrace， 动词拥抱延伸的意思是欣然接受。我们看一下例句。 Karen embraced Tom's offer to help her with her English. Karen 呢欣然接受汤姆的帮助，她学习英文。 Showcase， 动词亮相。 The latest product of our company showcased in London. 我们公司最新的产品在伦敦亮相了。Finalist， 名词，决赛的选手。我们来看一下例句。 For years, Emily dreamed about becoming a Grand Slam finalist. 那我们看到这边有 Grand Slam 这个词，它本来呢是桥牌的术语。那但是呢，我们现在在体育活动当中呢，指的就是在该项的体育活动里面连这几串的重要的比赛都获得优胜的话，那就可以进入这个大满贯最后的这样子的一个决赛。好，那我们来看下面一个单字 Connectivity， 名词，连接。 The new machine features Wi-Fi and Ethernet connectivity。 这个新的机器的特色呢，有和 Wi-Fi以及呢以太网络的连接功能。 Simultaneously， ly 是副词结尾，同时的。 The show was simultaneously broadcast in the USA and Australia。 好，那么这场秀呢在美国还有澳洲同时都有转播。 Funding， 名词，资金。In July 2015, the company raised an additional $1.5 million funding. 在这个2015年七月的时候呢，这个公司募集了额外的$1,500,000的资金。Interact， 动词，互动。Social networking websites such as Facebook and Twitter have created new ways to socialize and interact. 社群网络网站像脸书、Twitter 创造了新的社交和互动的方式。那么 socialize 呢，指的就是社交 ；interact 这边指的就是互动。我们看下面一个字 ：insight， 名词，理解、洞见。或者是独到的见解。 His speech gave us an insight into the problems of education. 他的演讲让我们对教育问题有深入的了解。 Interconnect， 互联，动词。 There were several interconnected traditions of painting in ancient Greece.在古希腊呢，有几种相互连接的绘画的传统。好，以上就是本课的字汇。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在课文的内容当中我们会看到的一些片语。第一个 Electronic Toll Collection， 这就是我们常说的 ETC 电子道路收费系统。 Silicon Valley地名，美国矽谷。 Press conference， 我们会说是记者招待会。那 press 呢，有出版，那或者是媒体的意思。 Aerospace grade， 航天等级的 aerospace， 航天的，太空的，航空的。 Carbon fiber， 碳纤维。Flip up， 可翻转的，可掀开的。Satellite navigation，
Satellite 是卫星 ，Navigation 是导航，卫星导航。Voice control， 机器呢，如果可以用声音来控制的话，就是声控。Hands-free calling， 免持通话，免手持通话的意思。High resolution video recording， 高解析度录影。那这个 high resolution 指的呢，就是高解析度的意思。Cloud service， 云端服务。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人工智慧。At scale， 就是副词片语的用法，大规模的。Multi-screen behavior， 多屏行为，就是指的是呢，现在人那么会使用各种不同的电子载具，那收集资讯或者是浏览网站等等，这些都是属于多屏行为。好，那么接下来我们来看一下本课的延伸学习。在延伸学习的这个单元当中，我们会看到更多呢常见的一些电脑常看到的相关词汇。Memory， 记忆体。好，那我们说这个手机啦，或者是平板有触控板 ，touchpad。好，那我们常说 USB 的插口，这个插口呢就是 USB interface。好，智慧型手机 smartphone。触控萤幕 ，touch screen。摄影机 ，camera。笔记型电脑，那我们常说 notebook， 但是在英式英文里面，我们也会说 laptop。lap 呢是大腿的意思，那放在大腿上的这样的电脑呢，就是 laptop， 笔记型电脑。tablet 是我们常说的平板电脑。搜寻引擎的讲法就是 search engine。社群媒体 social media。防火墙，那它就是从 firewall 所翻译过来的。好，我们常说简讯就是 text message。好，家里是不是有宽频网络呢？宽频 broadband。Broadband， 非常重要。我们的手机，我们的档案有没有做备份呢？备份 ，backup。数位的 ，digital。好，以上呢就是本课的一些延伸单词，很多大家可能都知道中文的讲法，那现在呢我们就可以把英文的这些词汇呢就更加熟悉的了解了。好，接下来就让我们进入课文的部分，我们来看一下本课的第一篇新闻文章。Taiwan keen on hosting 2022 ITS World Congress， 这是本课的第一篇文章的标题。标题是说台湾积极申办2022年的世界智能运输系统大会 Congress， 有国会，那这边指的就是大型的集会，这边是大会的意思。那我们来看第一段，他说Taiwan plans to compete for the right to host the 2022 World Congress on Intelligent Transport Systems, ITS, in Taipei. The head of the Intelligent Transportation Society of Taiwan said Thursday. 好，中华运输协会的主管呢，在周四的时候说呢，台湾正计划争取主办2022年在台北呢，这个要来主办这个世界智能运输系统大会。好，所以我们看到这个2022年 2022 World Congress on Intelligent Transportation Systems， 那就是这样子的一个会议，很大型，那么希望呢能够争取在台湾的主办权。好，我们来看一下第二段。
YC Chan, who is also president of a Far Eastern Electronic Toll Collection Corporation, said Taiwan has an advantage in its effort to host the event because Taipei is a smart city and the nation has embraced smart services through Taiwan High Speed Rail Corporation, the ETC system on national highways, and the Ministry of Transportation and Communications investment of $3 billion NT in ITS. 好，那么这一段呢，他就说了，是一位张永昌先生，他是远通电售股份有限公司，而且是执行长兼总经理呢。他说呢，台湾有优势 advantage， 而且呢正在努力 in its effort 是努力的意思，在争取主办这项活动 host 这边呢就是当主人主办的意思。那么因为呢为什么呢 because 因为那么 Taipei is a smart city 台北是一个智慧型的城市而且透过这边他讲了这个三个、机构、台湾高铁国道 ETC 系统以及交通部在智能运输系统上高达3亿台币的投资那么可以说是啊这个全国呢皆欣然的接受 embrace、使用这样子的智慧型运输服务所以呢我们是有资格来在台湾呢主办这个大会的好下面一段他接着说 Chan noted that Taiwan has been developing ITS for more than 2 decades the best example being the electronic toll collection system on the nation's highways好，那这个张永昌先生呢，他就继续来说明 noted， 那就是说明台湾呢已经发展这个智能运输系统长达20年了 ，decade 一个 decade 就是10年啊，那两个 decade 呢 2 decades。The best example 最好的例子啊，最好例子就是 ETC 啊，就是这个 Electronic Toll Collection System 啊，在国道上呢，我们所使用这个 ETC 的电子收费系统已经相当的成熟稳定了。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最后一段。In addition to Taiwan, China and South Korea are in the running to host the 2022 ITS World Congress, with the final decision expected in May 2018. 好，那么这一段意思说呢 ，In addition to Taiwan， 在什么之外还有什么啊？那么就是除了台湾之外呢，那么目前中国呢，还有南韩也都在竞争争取这个2022年的世界智能运输系统大会的主办权。啊，那么他就说了这个 final decision 最后的决定，那么预计呢是在2018年的5月会公布的。好的，那在这篇文章当中呢，我们就看到这个 ITS， 那这个所谓的智能交通运输的技术呢，其实它的运用呢是相当广泛的，像大家知道的交通信号的控制啦，或者是像这个车牌的自动辨识啦，那么以及像这个汽车导航等等，这些都是属于 ITC 的技术上的应用。那么据说呢，像如果举办 ITC 这个世界大会的话，那么每年的这个来参加的这些访客啦，或者是来参加的这会议的人员呢，都是高达10000多人的。所以也就是说，如果在台北可以争取到这样的主办权的话，那么对于我们城市的观光啦，那么还有旅游业，将都会是非常大的注意。所以呢，我们也希望他们可以顺利的这个争取主办权，可以获得成功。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本课的第二篇文章。Taiwan developed smart helmet showcased in Silicon Valley. 好，第二篇的这个标题呢，是说由台湾这个研发出来的smart helmet 智慧型安全帽在硅谷 Silicon Valley 亮相了。那我们看第一段他说 A smart helmet developed by Taiwanese startup Jarvish was showcased Monday in Silicon Valley in San Francisco, where Jarvish is among the finalists of the City Startup World Cup. 好，那么这一段意思是说，由台湾的新创公司，这个 startup 指的就是新创公司 ，Jarvish 这个公司所研发的智慧型安全帽呢，周一在这个地方。San Francisco 就是旧金山的硅谷亮相了。好，那么这个 Jarvis 这个公司，它入围了新创公司的世界杯决赛。
好，那么 showcase 我们就说过了，是亮相。finalist 呢，指的是决赛选手。我们来看一下第二段。The helmet, which is among the 16 finalists that will compete in the Startup World Cup Grand Final on March 24th, were showcased at a press conference at Taipei Economic and Cultural Office in San Francisco.好，那我们来看这句话呢，它是说呢，这个像安全帽的这个产品啊，那么它总共啊和16家的这个入围决赛的这些公司呢，将在3月24号的时候呢参加这个世界杯啊，新创公司它的这个世界杯的决赛。好，那么目前呢啊，就是这个新闻它发布的时候呢，目前是在旧金山的这个台北经济文化办事处，那么所办的这个新闻发布会呢当中来亮相。那我们刚刚在单子里面有提到 press conference， press conference 就是这个记者会或者是新闻发布会。好，那么这个亮相完之后呢，就发布了这个讯息。我们接下来就来看一下第三段。这个第三段呢，这边呢他的创办人就说了啊 ，Younger Liang, co-founder of Jarvis, said the helmet is made from aerospace-grade carbon fiber and is the world's lightest flip-up smart helmet with a weight of 1.5 kilograms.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他这边呢，就说这个创办人杨格亮，他说啊，这顶安全帽呢，它的重量 weight 大概是 1.5 公斤，那么是由航空等级的碳纤维所做成的 aerospace grade carbon fiber， 好，所以它的这个材质呢是相当高科技的，那它是世界上呢最轻巧的可翻盖式的。掀盖式的智慧型安全帽，那我们这边看到 flip up 就是可以掀盖的，就是它前面帽檐那个地方呢是可以掀起来的。好，我们来看一下在下面一段，在下面一段呢它就加以说明了这个科技产品的它的一些产品特色 features。 Its features include full internet connectivity, satellite navigation, voice controlhands-free calling, high-resolution video recording, cloud services, and music playing, Liang said. 好，那这个梁先生他就说了，这个智慧型安全帽它的功能包括了完整的网络连线 ，internet connectivity， 那么也包含了卫星导航 ，satellite navigation。那这个安全帽呢，它还可以用声控voice control 语音控制。再来，如果要接听电话的话呢，它当然是免持听筒的 ，hands-free calling。那么，如果是录影的方面啊，那它是这个高解析度的录像 ，high resolution video recording。同时呢，它还提供了这个 cloud services 云端服务，而且还可以播放音乐。好，所以我们刚刚提到了 ，satellite 是卫星，对不对 ？navigation 是导航 ，cloud service 是云端服务。看起来它的产品的这个功能呢是相当周全的。好，我们再往下看 ，Writers can share their video recordings simultaneously on Facebook Live. He added.好，那他加以补充啊，他说这个 riders 就是这个机车的这个骑乘者呢，在戴上这个安全帽的时候呢，他们如果做了这个影像摄影的话呢，他可以同时在他的脸书上这个直播他的这个影像分享他所摄下来的拍摄下来的影像 ，simultaneously 就是这个同时的。Liang said the hardware and software of the helmet.Was jointly developed by teams from Taiwan, India, Belgium, and the U.S. 好，那么梁先生说呢，这个安全帽的软硬体 ，hardware 是硬体 ，software 是软体，那么是来自呢台湾、印度、比利时和美国这样的团队共同研发的。Belgium 指的是比利时，好，那 India 当然就是印度了。好，以上呢，我们看到的这篇文章呢，是关于这个由台湾的公司它所研发出来的产品，那么进入了像这样子的一个很棒的新创公司的世界杯的决赛，那我们也希望他们最后呢得到佳绩。好，接下来我们就来看一下本课的第三篇文章。
Taiwanese AI developer Appier raises $620 million. Taiwanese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AI startup Appier announced Thursday it had received $620 million in foreign funding from its recent Series B round of fundraising. 好，那么这篇文章的它的标题是说呢，这个台湾的人工智慧开发公司 Appier 它募得了6.2亿台币的资金。好，那么第一段呢，他就说了。这个 Taiwanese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startup 就是新创公司啊，就是台湾人工智慧的新创公司 Appier 在周四的时候呢，他这个宣布了在第二轮外国资金募资期间呢，他成功了募得6.2亿的台币，相当于是这个$19.5 million 啊，就是相当于1950万美金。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下一段。Appier uses AI technology to analyze how people interact with multiple screens and to provide business with insights on multi-screen behavior to help them make informed decisions. 好，那么这家公司呢，它就是呢利用这个 AI 的技术，人工智慧的技术来分析人们如何和多种不同的荧幕呢互动。那么就是为他们的客户呢来提供一些分析和这个精辟的洞见，那来帮助他们的客户呢针对像现在人们的这种新的这样的多屏行为，那来为他们就帮助他们做出更好的这个商业上的一些决策。那么例如呢，像在这个广告商的投注啦或者是在公司的经营上，透过 AI 技术的这样子的分析都可以达到更好的结果。好，我们来看下一段。 The fresh fund bring the startup to $1.58 billion $49.5 million in total funding from seed Series A and B rounds. 好，这一段很短，意思是说，这个新增加的资金呢，为这家新创公司呢，从这个种子时期一直到现在 A 轮跟 B 轮的募资，那么高达呢，达到了这个15.8亿的新台币，那么差不多是4950万美元这样的资金。好，那么这么大笔的资金要做什么呢？这一段就加以说明了。The money will be used to finance the development of Appier's AI-powered technology, recruitment efforts, and market expansion in Asia-Pacific region. 好，那么这笔钱呢，将用于资助 Appier 的 AI 技术开发，还有这个招聘的工作 recruitment 就是招募人员，那么以及呢，在这个亚太地区的这个市场的拓展。好，我们来看最后一段。Business today have to make decisions and to operate in an increasingly complex, fast-paced, and interconnected online and offline environment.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is the best approach to resolving complex questions affecting business at scale, said Appier co-founder and CEO Yu Zhihan.好，那么这一段呢，他是访问创办人的谈话，他就说这个 Appier 的 CEO 啊，就他的总裁以及共同创办人尤志汉说呢，今日的商业呢，必须在逐渐变得复杂的，而且快速的，而且是线上与离线互联的环境当中呢，去做出决策。好，所以这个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人工智慧啊就可以说是啊，是解决大规模的可以解决这个影响商业的这种复杂问题的最佳的办法。好，那我们来看一下最后一小句。那么他继续说呢 ，The funding will enable us to continue to invest in AI-driven commercial services that help solve some of the complicated problems facing various industries. 好，那他说呢，他募得的这些资金啊，这样的资金可以让我们呢持续投资由人工智慧驱动的商业服务。那么这个呢，将可以解决啊很多产业当中他们所面临的这个复杂问题。好，那我们在这篇文章当中呢，看到了这个 AI 现在是非常当红的一种技术。那当然我们要稍微再来更进一步了解一下。那我们今天呢就很开心邀请到这个大金艺术的数位商务总监李克忠先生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来，李先生你好。
你好。那我们知道李先生他在这个他的工作经验当中有很多新创事业的这样子的一个体验。那我们先来请教这个李先生，首先呢，就是我们刚刚的课文当中也提到这个 artificial intelligence， 所谓的人工智慧。那可不可以请为我们简单的说明一下 AI 呢？它大概的概念以及它一般的应用到底是什么呢？好 ，everyone， my name is Nick。我在这个大金艺术大概有10年多的时间，我们大家主要都在做国际参展，然后也跨足了很多科技啊，还有金融，还有相关无论是文创、艺术、设计的领域。那在这些年呢，我在观察，在 AI 的应用，其实在这些年其实蛮普遍的。那所谓 AI， 其实过去大部分都是在做这个演绎推理的这种的数据的分析。那在这些年开始慢慢在 AI 的应用上面就开始比较广泛，就是做比较更多的深入的数据的大数据的一些分析，除了包括像有一些语义的分析，那这个像有比较在社群社交的一些情感上面，还有一些这个像在知觉上面，运动控制啦，还有自然语义啦，这些的分析上面会比较多琢磨的应用。对，那您刚如果提到像在 AI 的应用上面，其实我举比较明显的案例，像温布顿网球赛，其实他们花了22年的时间，分析了5371万笔的这种赛事的资料，所以你可以想象，分析了这么多资料之后，他们要干嘛？就是他们透过这样子语义的分析，也分析了1700多万笔的这个语义分析，说在社群的关键字有提到温布顿，提到网球相关这些关键字的一些的消费者的行为，消费者对什么样的赛事有兴趣，怎么样去炒热这样子的一个赛事，其实这是非常惊人的。那所以他们透过这样的语义分析 AI 的一个人工智慧的分析之后，他们可以发展出什么？发展出一些 App， 然后 APP 出来就可以去让使用者消费者可以去，例如说订购票啦，去看什么样的球赛，什么样的周边活动商品，这些讯息可以更精准。这个其实是现在目前在整个国际上使用 AI 在 marketing 使用上是非常这应该说非常频繁的。OK， 好，谢谢李先生为我们的说明我们一般讲说这个 AI 听起来好像是很高深的技术，但是呢，这个其实原来 AI 的运用它可以是这么的生活化，然后呢，这个帮助厂商了、公司了、业者了，在开发他们的服务啦，或者是他们的产品的时候，很显然就是更加的精准、更加的贴切这个市场还有消费者他们的心理所想要的，以及这个社会的脉动，大概也是这样子好，那我们了解了 AI 之后，我们刚刚在文章当中还有提到这个所谓募集资金的 A round B round 这个我们可能同学比较不熟悉，可以请您为我们说明一下吗？这个所谓的募资的 A round B round， 其实一般 Star， 因为像我过去也有 Star 一家 APP 的公司，那其实 Star 开始在会有一个这个C round， 所谓这个 C funding 就是可能自己的一个天使资金，那主要就是在发展自己的产品和研发，那会募到我们叫 Series A， 就是其实就是在让有比较具有规模的资金进来，让自己的产品可以加速发展。那到了 Series B 或者是 Series C 的时候，其实是让这种投资人这种创投可以进来到公司去发展更多的市场开发，国际的市场开发。所以可能过去可能只是在亚洲市场，可以发展到欧美的市场去，所以让自己的整个的市场还有公司规模可以扩大。扩大的业务的范围，所以其实在实际的商业市场其实也不一定分得那么清楚，有 CVA,CVB, 这其实是在资金操作上面大家有一个好像一个目标，一个自己的设定。好，谢谢，好，谢谢李老师呢来到我们的节目当中为我们做这么多精彩的说明。好，今天我们的课程就到此结束，那我们下周再见，谢谢大家的收看，谢谢，拜拜。